我将爱你所爱的人间，愿你所愿的笑颜。我将爱你所爱的人间，愿你所愿的笑颜。我将爱你所爱的人间，愿你所愿的笑颜。 You're under arrest. Really? For what? Gee, I don't know. Wow, I know it. That's There goes my mind erasing. Today, we're looking at something really cutting edge in AI video. It's about making multiple people talk and interact in a video, realistically, just based on their audio. Works for everyone, but after unifying it, I think it looks. 大家好，我是 T 八，今天呢要给大家介绍就是期待已久的这个 Multi Talk。我们先给作者点个 star，它呢就是可以进行一个双人的一个语音的，我们是可以控制它的一个左右人物的这样一个对话。刚才我们也看了它一些案例，包括我自己测试的一个案例效果是非常炸裂的。目前呢我们各种开源的数字人呢实际上都是比较齐全的，像视频驱动的 Memo Avatar 以及我们常用的Latent Sync，像图片驱动的有我们这个 Sonic， 还有像最新的这个 Avatar。如果说我们要一些小动物甚至一些非人类，我们也是可以用 Avatar 进行一个驱动的。然后呢，我们现在还有一个双人的，就这个 Multi Talk 所以说已经是比较齐全了。因为我们也知道，每次当我们东西齐全的时候，他们就开始向更好、更快发展所以说这是一个必经的过程。虽然这个项目它有点慢，但是它有了，而且它开源了，相信下个项目会变得更加快，而且更加好。所以说这个项目还是非常重要的。然后呢，我们之前经常介绍的这个浮世绘大佬它的技术还是挺强的但是最近它开源比较少一点。这次呢，它要把这个非常强大的项目给开源了，然后呢，它也非常贴心的给进行了一个优化。可以看到它这边除了用上了这个 Acvideo， 同时也用了 Fusion X， 也就是说把这两个模型呢都进行了加速，速度呢快了大概差不多要10倍以上真的是非常强大。但是呢，目前这个代码呢它还在修改所以说我们这边可以看到它的一个效果，然后呢也可以在它的这个镜像上先玩一下甚至我们可以先下载模型，先给它点个 star 希望它早日进行开源然后呢我们也可以在 Running Hub 上玩因为现在有48G 的这样一个显存了，所以说我们这个可以用48G 的来玩一下，因为确实它比较占显存，48G 跑这个7秒钟差不多也要50分钟左右所以说确实是非常慢的，因为暂时还没有量化期待后续温总把它给量化了，或者说等浮世绘大佬上架反正这个还是一个非常好的项目的，就是速度不快，这是一个最大的问题然后呢它里面的这个比例是固定的，就是一个桶，但是呢还不能设置一个缩小我们这边上传一张照片这个呢是可以看到一致性非常强，对吧？这是下一期视频要做的因为今天有朋友问这个一致性怎么那么强感觉掉的context所以说准备出一期视频给到这个黑森林压力，到现在还不开源。我们看一下下面呢，我们可以传2个音频它的顺序是怎么样呢？就是说，比如说我们第一个呢是左边的一个人，第2个音频呢是右边的人，也就是说我们可以先让左边人说话或者唱歌，然后呢再让右边人说话唱歌，它是按照顺序的我们稍微听一下。我将爱你所爱的人间这是我用剪音变过声的。然后呢下面这个呢是原声的这个女生。愿你所愿的笑颜。最后呢就是我们前面听到的这2段视频的一个声音，最后呢就会先是男生开始唱歌，然后呢是女生开始唱歌然后呢我们如果要怎么制作这样的音频呢除了我们用剪音以外之前也给大家做过它的一个前置版首先我们先来到我们这个新的 Index TTS 的双人版也是在 Running Hub 上我们可以在 Running Hub 上玩。Running Hub 上呢有我传的各种最新的技术的工作流，大家一定要来玩一下如果说你第一次来玩还会送你1000点，每天登录都有100点通过我的连接注册，在我们的评论区。好，我们先听一下这个2个手，因为2个手都是崩坏这个是之前的教程的这样一个音频，随便提取了11秒。下面呢我们也随便用一个这个音频。大家好，我是高允贞。可以看到这个呢是通过提取的一个高允贞的一个声音，把它韩文变成一个中文，对吧？声线还是非常相似的。下面呢我们这边设置 S1 S2
，S1 呢就代表第一个声音，也就是男生。S2 呢就第二个声音啊，这个时候呢我们可以分段多段啊，下面可以继续加。但是考虑到啊，刚才我们这个音频啊，就是我们这个Multi Talk 它只有2段音频，所以说我们最好是一次次的出，然后现在显存量也比较高，也没有办法一次出太长的。好，我们现在啊这边就是有了，对吧？我们给大家说一下，我们来听一下。你在干嘛呀，珍珍？你猜猜看哦。啊，对吧？当然我们也可以分2次出，因为它是需要2段音频，但是要对话也是可以的，对吧？如果说我们要唱歌怎么办呢？是要唱歌，上次也给大家做过这样一个节点，也在我们 Running Hub 上。我们先听一下啊，这个呢是一个原音频，然后这个是参考音频，我们先听一下原音频。红肯基咆哮长半月。这是 Sono AI 做的这样一个音乐，我把它用剪映把它背景给去掉了啊，这个之前都教过。下面呢我们就是一个参考音频，任何的参考声音都是可以的我们比如说用这个18岁。刚满18岁可以看到非常非常假，对吧？然后呢最后呢就是他们的这样一个音频的一个效果。红肯基咆哮长半月，你下脸是坠落盘成雪，对吧？整体还是不错的当然声音还是有点机械音，但是这是唯一一个可以进行一个音色迁移唱歌的其他没有一个节点是可以的，所以说还是不错的希望后续它的一个新版本会变得更加好在我们音频处理完以后呢，我们就可以在这边上传了总体呢也就是说最好2个就是不超过，加起来是6秒暂时没有量化的情况下，因为可以看到浮世绘大佬它也量化了，后续呢这个速度肯定是会变得非常快的。然后呢在 Running Hub 上这个工作流只能用48级跑当然你普通会员都是可以跑的不是说一定要这个高级会员它都支持的，只是说普通会员它可能不是插队，但是48级也没那么多人跑一般是不用排队的，好吧？然后我们这边提示词呢就可以简单一点，比如说背景稍微说一下，对吧？如果说他手上拿着什么东西也可以说一下，然后像这个男人女人他们在干什么，对吧？比如说我们说男人女人在唱歌一起唱歌，或者说一起在说话然后可以看到这边有他们非常有激情，对吧？然后情绪非常强烈，然后这个男人呢穿着这样一个黑色的衬衫，然后有黑色的短发然后表情呢就是充满了这样一个温暖，然后这个女人呢，对吧？有一个长的卷发非常漂亮，对吧？然后拿着这样一个卡片，我们大概的描述一下就行了，也就是让他知道是哪个对哪个就 OK 了不是需要写的非常非常详细这是没有必要的。然后呢我们就这样等待就可以了，因为现在速度确实挺慢，好吧？我也是已经催温总了，我说这个东西挺好的，但是现在速度太慢了就是说它后续肯定是会优化的反正无论如何大家可以先上 Running Hub 体验一下最新技术，对吧？如果说觉得时间长也可以等一下等后续它更新后我会再发最新的版本的。好，今天的课程就到这里了本地部署我们就等浮世绘大佬最后的一个开源，一般来说这周应该是会开源的非常感谢这些大佬也感谢温总把弄了那么多天把它上架了，虽然现在速度不快，但是确实一个非常好的一个项目最后也希望大家给T8点个赞，好，谢谢大家。